啊，难得。现在的科学家他们的研究报告里面也证实了啊，宇宙跟自己确实是一体啊，而宇宙之间的时候，他认为信息是一切万事万物的根源。啊，信息就意念呐，啊，你的思想，你的念头，就是一切法的根源。啊，意念是什么？明显的是意识。一根，啊，一根是莫那，这很明显的。还有一个不明显的阿赖耶，啊，科学家叫潜意识，啊，一往生到极乐世界，实在讲还没到极乐世界。你在往生之前，首先接触到的是佛光，你见佛，佛放光接引。那是什么光啊？48愿呢？那个光照住你呀，就是48愿加持你。你能不开悟吗？佛光一照，你烦恼轻，智慧长。不是你自己有能力啊，断烦恼开智慧，是佛光加持你，帮助你。啊，智慧开了，你烦恼浮在那里还没断掉，那个断掉是你自己的功夫啊。佛能先帮助你开智慧，慢慢你再去断烦恼。烦恼真的断了，你就不再同居土了，也不再方便土了。那在哪里？你在十报庄严土啊，那是你自己亲证的阿惟越致菩萨，不是。弥陀48愿是帮助你啊，成就了阿惟越致菩萨啊，那是真的，你自己真的了。这是西方极乐世界无比殊胜、无比的庄严，他方世界找不到。啊，他方世界有，那何必到极乐世界？
问题就是这一招他方世界没有，唯有极乐世界有啊，变法界虚空界只有这一家了。我们这些根性欠佳的人，只有念佛求生净土，才能在一生当中取得法身本体，跟源远过海。